今天呢，我们准备去看杏花了啊。昨天呢，我们是把车子啊就停到这个图尔根的杏花沟停车场，啊，身后那片大山呢，翻过那片山就是一片杏花沟，啊，一片杏花林，有3万多亩啊，都是野杏花，啊，现在呢是属于这个杏花的一个盛花期啊，盛花期非常短，也就一个星期左右啊，所以说呢，看天气预报啊，过两天天气啊还要下雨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抓紧点时间去把它看了哈。啊，不能错过它最美的时候嘛，是吧？赶紧走吧，走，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检查一下门啊，好的，都关好了啊。哎，今天呢，我们去看杏花呀，是可以带着大白一起的啊。我们早上呢问了一下工作人员，狗子宠物呢是可以带上去的，只是说上山呢就只能徒步了，不能坐区间车。正好减肥了。正好减肥了啊！你看大白的这个小碗、小水碗也带上了啊，大白。给我老实点啊，老实点啊，山上就有这个马啊，希望大白不会和马打架啊。不打了，现在走吧，赶紧走吧。现在上面还有这个直升飞机呢，坐直升飞机观景的，所以说我们航拍的话要等到他们这个飞机下班才行。远处这边山谷，远处这边山谷啊，翻过去就是这个杏花沟，3万多亩的纯纯的野杏花，非常的盛开，盛花的时候人家说是非常的漂亮，我们看图片是非常的漂亮，我们今天呢就到里面去一探究竟，看是不是像网上看的那样哈，不要让我们失望啊。我们进景区了啊，门票呢是30块钱，如果说你要是坐观光车的话那就是40啊，这我看10块钱的区间车票应该也没多远嘛哈。对，走路的时候也就半个小时吧，20分钟。让我们小心一点，就是这边山里面啊，有一些就是可能会有一些野狗啊，就是流浪狗啊之类的，它会攻击这个宠物狗啊之类的，我们小心一点吧，反正带好东西。哎呀，大白，大白，你看它好开心啊，开心啊，不要惹事啊，不要惹事啊，不要给我们找麻烦啊，惹事以后不带你了，就是快到前面探路啊。走路上山也挺好的啊，你看又可以锻炼身体，然后呢也不用就是说人员聚集那么多，是吧？我觉得挺好的。大白又遇到这个昨天这个小狗了，又要吵架了。你打不过别人。好了，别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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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我感觉他就开了一两分钟嘛，啊，难怪只要说10块钱，感觉走两步就到了哈、哦。对，我们一直走了差不多10分钟。啊，他们可能到这里也是自己爬上去的。对，我以为车可以开到顶上。我也感觉好像1公里都没有，感觉这样子。是的。所以说到这个地方的话，其实可以走路的，很近。对。我们从这边走上去，前面就能看到杏花了。啊，前面这几棵树开得挺好的、哦、全部开了、啊、好热，走到树底下休息一下，免得阿白冻死了。哎、啊啊、人家骑马，刚刚说让我们抱着大白骑马、啊、能骑吗？骑个屁、啊、看人家骑马多舒服啊。啊，这边看到的第一颗杏花，我们在这树底下休息一下，免得阿白中暑了，太热了。杏花底下乘凉啊，还挺漂亮的哦。嗯，啊，累啊，啊，你看这杏花好漂亮。啊，喝口水，让大白也喝一口。啊。我的天哪！啊，这是爬山呢，这是。嗯。
我后背都湿透了，真的是减肥了。看到没，这个舌头，然后呦，嗨，来来来，给你拿碗拿碗啊，来来来，喝不喝水？都给他了。好好好，先喝完。来来来来。渴死了，渴死狗了啊！这边全是他的味道。嗯。大白。大白在这里不平，我把它挖一挖。搞笑啊！嗯。啊，不挖不挖，你挖不平呐。哎、挖个躺可能凉快一点。嗯，好搞笑，大白。挖的太累了，别挖中暑了。啊，别挖中暑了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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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白自己聪明的啊，他自己挖一挖，然后呢再躺下来，他觉得这样就安全了。哎呀，白子，哎，躺着吧。要躺着吧，给他休息一会儿吧。嗯。啊。从这山下爬一个这个山坡还是挺累人的哦，这一圈圈的上来就可以看到这个一大片的杏花啊。哎呀，真的开了好多了，真的现在是属于盛花期了。盛花期呢就是这个每年的，今年就是四月七号到四月十五号吧，应该说都是为期一周差不多。这个杏花呀，它盛花期呢就是怕刮风下雨，一刮风啊，这个花瓣呢就全部基本上就会落完了。所以说这个啊，还好我们今天来天气还不错。它那个，我们找个人少的地方拍照去啊。好，它这个杏花呀，它有那个粉色还有白色啊，就是还有点颜色色彩的，像一般那种黑乎乎的那个树干呢就已经死掉了。这边全是这个野杏花啊，这是野杏花。哇，是不是粉白色的？好假哦，感觉跟假的一样。嗯，对，这还很漂亮的。那边山区的啊，到那个山上一百，到后面山上呢一百，山上到山上拍一百，一百一百啊。在这里拍，二十的话就在这个周边拍。就是20块钱的话，可以在这个山头这边拍一下子。如果说想到那个远处的山上去拍的话，就得100，因为这个山上嘛，看得近哦，走过去可能有点远哈。嗯。穿衣服跟狗狗拍照嘛，好漂亮的。好漂亮。超好看的。看到牛牛在这里吃草。哇，这简直是仙境啊！在这里吃草也是一种享受啊，我觉得。啊，这里给他拍张照。啊，真的是世外桃源了一样。牛牛，牛牛，你好。刚刚去拍了一下牛牛，大白在这里等我呢，哈。啊，不走了，热不热？等我在树底下呀，傻。我跟他喝了点水。啊，大白，大白加油！啊，大白可以拉着你走。快走，快走。我们找了一个山头啊，在这边坐着赏花。这是一个比较高的地方，可以看到下面一整片的这个杏花谷啊。好舒服，好凉快啊！好凉快，坐在这个阴凉底下，这里没有一个地方是平的，都是山坡上。世外桃源，老白。哦，舒服，在这边吃点东西。哎呀，我们带着一些
水果，大白也有份儿啊！啊，嘎嘣脆，嘎嘣脆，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哎呀，嘎嘣脆。嗯，好的不？嗯，趴着吃吧，趴着吃吧，趴着吃吧，哎，趴着。现在在躲姐吃，好可爱哈。嗯。哇，你这个角度好漂亮哦，那边的花比较旺盛，太有阳光。给你做的。嗯，没事，你做吧。嗯。这这黄瓜特别香。又觉得这黄瓜呀，如此好吃，跟小时候一样。啊，反正流口水了，都流到我手上来了。来来来，嗯，慢慢、啊，再给你一个，再给你一个，嗯，好。哎呦，阿白也辛苦了啊！哎呦呦，拜拜。这一路上没给你少吃吧？在那吃草，他含一口又不吃，含一口又不吃，你到底是几个意思？好呀，找到好吃的，因为含一下又不吃了。嗯，他在找他能吃的，估计。这啊，往嘴里一放，说，嗯，这个草不行，这个草不行，这个草也不行。吃草挺挑的嘛，来。还吃最嫩的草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嫩的估计行。啊，那也不行，哎，行，这个行。哈哈哈哈哈！哎呀。放嘴里先过一过，觉得好了再吃。搞笑的，拜拜。你怎么逗啊，过来。嗯，背上八个小碗碗。好可爱呀、啊！逗我们开心呢。吃完东西啊，我们在这边走走啊。你看这边呢，就是随便看一下，都特别的美啊。好美呀、哦！好美哈、啊，有草原，有花，一副春天的气息啊。你要是。在这边躺下来啊，说不定就滚下去了。滚下去应该也不痛。滚下去也不痛。大白，很漂亮啊，这里啊。给大白戴个帽子挡太阳。嗯，你看这边啊，就是开花了，然后这个草地啊，它的草也长起来了。哎呀，要是花是红色的就更好看了哈。不上镜哈。对，这可能在镜头里看不出来它那个花，就是有多好看，但是呢。就是你到这边以后啊，你会发现这个花真的挺漂亮的。现在已经快八点钟了，我们那个无人机呢已经飞完了，电池都已经耗尽了啊，七点半以后才能飞啊。然后现在听到的都是这个无人机的声音啊，感觉至少有个四五架在飞，在天上盘旋着啊。这太阳下山了，快下山了，这个光线也不是特别好了哈。啊，我们也拍的差不多了。哎，这个杏花呢，总结一下哈，我觉得你要是在那个就是 P 过图的看的话很漂亮，对吧？但实际上正常拍出来的是就是没有那么惊艳的，但是呢你又实际到这个地方来看那个桃，看那个杏花呢，那又觉得很好看，就这种样体验哈。嗯，啊，这个景真的就是要亲自来看一下才能明白，很难拍出它的感觉来啊。对，我们反正在这边的话待了一下午，就觉得真的很舒服，很漂亮。